每次接的医学院学那个活动的工作人员就会有一种自傲的心，嗯，然后想要请教师公要如何改正。嗯，好，好，请坐。哦，傲慢这种东西哈、哦、很麻烦啊。哦，我们其实每一个人都有。啊，他又常是称作为你们现在称作叫做与生俱有啦。哦，就是佛教叫俱生烦恼，你们叫做与生俱来，就是这样。哦，那它关系到我们生生世世的习气嘛。哦，那么当然，依佛法它讲得很直截了当。哦，我们要用谦卑去对治傲慢。哦，可是谦卑这种东西，你在傲慢的同时，你又长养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它就变成是一种很不容易达成的事项。哦，那么我们就先不从理上哦去讲对不对治的问题。哦，就从事项你可以怎么做？你比如说，你生活当中，哦，你有没有常常去称赞别人？哦，可能很少，对不对？可能很少。哦，所以如果你这个比分不大的话，你的傲慢要用谦卑去对治，这个礼上的态度就不容易。哦，所以你就从事项上去训练，也就是说我刚刚讲的，那你就常常去称赞别人。哦，只要人家有一点好处啊，你就常称赞。啊，即便刚开始也不是多真心，哦，也不是多么的热情，哦，都没关系。你就想到今天好师兄跟你讲的，哎，我们要常常去称赞别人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你就凡看到的就去称赞，哦，去称赞，甚至哦用一种所谓的助力助缘。哦，什么叫助力助缘呢？就是跟周边比较常常在一起的人，哦，比如说你爸爸、你妈妈，哦，啊，叫他常常提醒我们自己，对不对？然后爸爸就一定要常常提醒我哦。我看到人家有好处，你常常要提醒我要去称赞，因为我会忘记，对不对？哦，我会疏忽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就常常请他提醒我们。那么这么做着做着久了之后，我们就习惯于什么？眼睛都看在别人的好处。那我们常常会去欣赏别人的好处的同时，我们自己的那种优越性、傲慢心就会慢慢淡化。哦，你可以试着从这种方式去运行看看。哦，然后拜佛，哦，加上拜佛，拜佛也可以，哦，去训练我们的谦卑之心，因为它这一种功法，哦，跟我们的内在的一种敏德明和，就谦卑的这种敏德是明和，它表面你找不出什么关系啦，哦，表面找不出关系，可是你只要愿意这样做着做着，哦，你的时间拉长，你的频率提高，哦，你做着做着，你这个人也会渐渐柔软下来。哦，这个心会柔软下来，身体会柔软下来，各方面都会柔，态度也会柔软下来。那么这么一柔软，它就相明和于谦卑的自信了，所以它就可以去什么改善傲慢这件事情。大家可以明白吗？这两件事情，常常去称赞别人，然后我们自己哦多拜佛，对啊，拜佛的模式要能多不少。哦，就是说你一次拜，如果能拜比较多下，你就不要一两下就拜完。哦，然后你的一天能够多拜几次，就去多拜，这样子，这样可以明白吗？对。哦，大家还有别的疑惑吗？